屏东穿个西装来，好热，所以今天我就穿我们泰国的大礼服，来到大家的当中。我们在泰国呢，见皇帝也是穿这样子的礼服去见皇帝的。有人曾经对我说：“牧师啊，你到哪儿去呢？好像讲到都会跟宣教有关系哦。”我后来想一想，也是嘛，因为平常大部分的教会请我去教会讲道呢，都是传讲宣教的信息，宣教年会，等等之类的。但是我想我自己在我的母堂讲道就没办法每一堂都讲宣教，对不对？不然弟兄姊妹头都昏掉了。所以当我在思想来到弟兄姊妹当中要分享什么样的信息的时候，就让我想到我们可以从一个圣经人物的里面来思想上帝在我们每个人身上的命定。上帝给我们每一个人，上帝造每个人都不一样，每一个人也都不太完美。可是当我们活在神所命定的路上，我们遵循他的话，尊主为大，在我们的人生当中，你可以经历福气，你可以经历因着你做了一个合乎上帝心意的抉择，影响后代。这样子的影响，不只是这些政治人物他们做了一个重要的政策，会决定我们的一切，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我们的决策，我们的抉择，会影响我们后代的子孙。今天你们支持的宣教士祝曼玲宣教士回到大家的当中来，宣教士在一起会有宣教士的 language， 我们的语言。盼望在未来的几年当中，我们回到南部来，南部的宣教士不太多，大部分南部的宣教士加入差会以后回来都在北部，很少会回南部来的。很高兴加入我们这个耕耘在南部的行列当中。宣教士回来会有很多要从头适应调整的，这个名词叫重回文化的冲击。所以弟兄姊妹，如果哪天发现你跟他说话有点对不上，他可能在某一个程度的文化冲击的当中。我们要来读一段圣经，我们透过一个大漠的奇女利百加，不是要讲《神雕侠侣》，但是她实在是一个奇女子。每一次我在圣经里面读到这个女孩子，就让我有很多很多的感叹，真是一个奇女。我们可以透过她的人生，给我们一些的学习，有警惕，有效法，有榜样，也让我们在这个圣灵降临节，今天是五旬节，对不对？是五旬节，圣灵降临。初代的教会在五旬节，上帝圣灵降临在初代的教会弟兄姊妹的生命里面，我们雏形耶路撒冷教会成为众教会之母。我们也可以在圣灵的当中来经历。我们来读创世纪的第24章的第1节到第4节，这是一个破题和引言，让我们从这个破题和引言当中进到这一个大漠奇女利百加的生命经历。我们跟她一起走一趟阿拉伯沙漠，看上帝在她的人生当中因她施恩福给我们现在的人。那已经是多少年前，依旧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可以在上帝的话语当中来学习。创世纪的24章的第1节，我们要一起读到第7节。第1节我们要读到第7节，翻到我们一起来读，好像是还可以吗？我常常觉得很对不起，忘了教会一些叔叔伯伯阿姨年纪大，
这个投影片打得不够大呢，就读得很辛苦。看起来好像还可以。来，我们来读这几的经文好吗？24章第1节，请亚伯拉罕年纪老迈，向来在一切事上耶和华都赐福给他。亚伯拉罕对管理他全业最老的仆人说：“请你把手放在我大腿底下，我要指着你耶和华天地的主起誓，不要为我的儿子娶这迦南地中的女子为妻。你要往我本地本族去，为我的儿子以撒娶一个妻子。”仆人对他说：“倘若女子不可跟我到这地方来，我必须将你的儿子带回你原出之地吗？”亚伯拉罕对他说：“你要谨慎，不可带我的儿子回那里去。耶和华天上的主曾对父家和本族的地对我说：我曾向你起誓说，你要再赐给你的后裔，他必差遣使者在你面前，你就可以从那里为我儿子娶一个妻子。”好，读到这里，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我们来到主的面前，何等渴望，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有像亚伯拉罕一样的信心，因为主对我们说：“感谢主，在这个世代，你透过你宝贵的话语，不断地对我们说，让我们来经历你的话所说，是那样子的真实，那样子的宝贵。”谢谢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刚才我们读了这一段的经文，当亚伯拉罕差遣他的老仆人要回到他自己的家乡亚兰，为他的儿子以撒讨一房媳妇的时候，这个时候亚伯兰的太太撒拉已经过世。很显然，当他看到他的儿子因着妈妈过世，一个人郁郁寡欢，实在需要为他讨一房媳妇了。以撒是个那个时候还没有犹太人这个名词，可是，在迦南地，以撒是个外地人。亚伯拉罕他们来到了迦南，你想想，亚伯拉罕从他的家乡乌尔到了哈兰，然后停了几十年，再往前走，来到迦南地的时候，他年纪大，他学迦南话容易不容易？我们不要以为从头走到底都可以讲一种话。在这个漫长迁徙的过程，其实亚伯拉罕这个家庭已经转换了好多的场景，经历好多的民族，讲不同的话。他讲的是标准的亚兰语、乌尔的、北京腔的国语，结果到了一个完全不一样的话，不但腔不一样，是语言已经改变。他要从头学习。迦南人很野蛮，妈妈对他说：“儿子啊，你出去小心一点，咱们是从乌尔文明古国来的，这些迦南人啊，都是土匪，没有文化的，不要随便出去啊，免得被他们带坏了。”所以呢，以撒到了年纪很老了，还没有女朋友，因为女朋友很显然一定是迦南人嘛。他的迦南话好不好呢？一定不太好，因为从小在家里跟爸爸妈妈、跟亚伯拉罕、以撒，应该是讲他们的母语，什么亚兰话。以至于亚伯拉罕想来想去，上帝也这么说，就应该回自己的家乡娶一房媳妇来。你知道，在整个救恩的历史里面，亚伯拉罕相信上帝必然为他的儿子预备一个妻子，而且是从自己的老家要来，而且必须二话不说就来哦，没有相亲啊，起码见个面也行吧。如果在座的姊妹，你有没有这样子的勇气？啊，我们家刘牧师请个我们家的应佣到你们家去，说张贝贝，你们家的那个
姑娘做我们家的媳妇好不好？结果你们家的媳妇说好耶。如果是你是那个姐妹，你要不要？啊，我也不知道林牧师虽然好像小有名气，他儿子长得圆的、扁的、绿的、蓝的都不知道，我就这么平心嫁过去了哇，真是不容易耶。所以我说大莫其女，利百家，其来有之。上帝已经知道有这样子一个人，可是人需要凭信去回应他。这个仆人回去要有很大的信心。但你知道，感谢上帝，在整个救恩历史里面，那是一个重要的连接点，因为亚伯拉罕要成就上帝的救恩，万族万民要因你得福。但如果以撒去娶了一个迦南女子，救恩怎么完成呢？你说也是可以完成啊，但是很不一样哦。我们中国话说母语，孩子是跟妈妈学话，妈妈带着语言就带的是什么文化？那个文化就带着生活习惯跟饮食习惯。你有没有发现？如果你是个客家媳妇嫁到闽南的家庭，这里有没有客家媳妇嫁到闽南家庭的？啊，没有客家阿妹啊。你会发现文化是潜藏，是深藏在里面的，平常你碰不到的，只有你碰到的时候才会发现不一样，对不对？昨天我一个老朋友帮人家主持婚礼，他说几十年前他太太是客家人，他的岳父说我们客家人，我们的女孩子连闽南人都不嫁，火罗郎不嫁的，你外省人要娶我们客家媳妇，门儿都没有，旁边站，当然是娶到的啦。你就发现，婚姻决定很多的文化。所以，如果你的妈妈是本省人，你的台语一定很棒；如果你的妈妈是外省人，你的台语一定是2266。所以，当他从外面要娶一房媳妇的时候，奠定整个很重要的信仰基础。为什么？因为从他自己的母国回来，自己的妈妈是在自己母国成长，自己的文化成长，那个语言透过那个文化，再次进到这个要成就上帝永恒救恩的什么家庭的当中。整个救恩的历史是上帝拣选亚伯拉罕一个人变成一个家，一个家变成一个家族，一个家族后来变成一个什么民族，后来变成一个国族。所以这个语言再回来，让以撒的婚姻带来后面接续的亚伯拉罕、以撒、然后生谁？雅各，他生了几个？12个。那个语言就透过这个婚姻的关系，在异地可以继续什么存留下去。在整个救恩的历史里面，上帝知道要把这本宝贝的圣经，上帝的救恩，用一个准确的语言把它记录下来，是非常重要的。而乌尔亚兰语是当时候准确的语言，因为它是一个大帝国，一个帝国，它的语言如果不准确，你想想做买卖怎么做，国家的条约怎么定？如果那个语言是一个很松散抽象的语言，很麻烦。就像我学泰文，泰文是一个不精确的语言，所以它需要用很长的一段话来形容一件事情。所以主导文呢，我们每次主日崇拜，中文部已经把主导文背完了，泰文部的还在那边哇才背到主导文的3/5的位置，因为他用很长来形容一件事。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在天上，中文几个字就没有哦，泰文很长，所以中文很精简。同样的亚兰话也是非常精简，因为它有条约，它是一个大帝国，它要准确。但是如果我们的信仰很准确，却没有感性，你读起来一定很痛苦，对不对？
所以又需要加上抽象的名词。所以当我们读诗篇的时候，你觉得feel good， 其实就透过这个婚姻完成的。因为迦南的语言有很多抽象的名词，他们是游牧民族，是怕神怕鬼，什么都怕的，所以他们用形容词不准确的语言。所以你了解所有的希伯来话，在整个救恩的历史里面，之所以能够一直下来，是因为它的形成是准确的哈兰话、亚兰话，加上什么迦南话的混合。所以当他要记录这本救恩的时候，就非常准确，让我们不会觉得很枯燥、很无聊。我们看利百加，当上帝要成就这么大的救恩，上帝已经选召了这样的一个女子。她是一个殷勤的女孩子。圣经告诉我们，那女子容貌极其俊美，这俊美这两个字好像是不太容易用在女孩子身上，对不对？很美丽，很可爱，俊常常是用在男生，美是用在女生。在整个的形容表达，在原来的表达，其实这个女孩子有她特殊的一面，她有男孩子的一些什么个性，不是那种非常柔弱的女孩子。怎么看得出来？我们继续看下来，她打水的时候可以一口气让骆驼吃饱，那需要多大的力量？所以很显然，这个女孩子长得又可爱又标致，但是呢，也是有点 muscle 的人的女孩子，俊美、能文能武的女孩子。她也是一个非常主动的女孩子。一个人如果嫁到海外去，你话都不通，如果不是一个很主动、很积极的，你会很辛苦。你有没有出过国的经验？如果他们的英文呢，是那个说是我的责任，听不懂是你的责任的这一级的，如果不主动，你会发现你到了美国你就很辛苦。你不要说到美国，你到了日本都很辛苦。不用说哪里，到了香港你都很辛苦，每个字都看得懂，但是话都听不懂。讲咩啊？听唔死啦！我在香港读过神学，我知道，每个字都跟我一样，但是就是看不懂。还有广东汉字，冇啊，咁噶。他很主动。24章17节说，当这个老仆人见到他的时候，迎着他说：“求你将瓶里的水给我一点喝。”那个仆人只要一点喝，他怎么回答？我主请喝，就急忙拿下瓶来，托着嗓给他喝。给他喝了以后还不算说，我再为你的骆驼打水，也让骆驼怎么样喝足。人喝，我口渴了，喝1000 CC 好不好？也够了，对不对？再喝，哇，就肚子胀了，1公升哎。但是要打给骆驼喝，各位在座的弟兄姊妹，你想想，得打多少水？哇，他真是一个很主动，要5毛给1块，急忙从水里打上来给所有的骆驼喝，哇，很重要。宣教士的很重要的特性也是如此，要积极，要主动。
是到了泰国，到哪里躲在家里等人家来。哦，主啊，你把那个你命令得救的人带到我家来，哈利路亚，赞美主。你要积极主动，还要大方。她是一个大方的女孩子，见到人会主动跟人打招呼。你说说看，现代人最痛苦的一件事是什么？你知道吗？住在一栋大楼里面，公寓里面，以前是天涯若比邻，现在是比邻若天涯。有时候你住了老半天，还不知道你隔壁那一家，同一楼4户那一家人，通通见不到人。我曾经有这个经验嘛，我现在还是住在大楼里面。如果是住那个更大的那一种，哇，一楼有几10户的，就根本不知道我们对面的是什么。我在台北曾经有一段时间住在对面，从来没看过人啊。后来好不容易碰到一次，他说我每一年只回台湾2个月。还有碰到上夜班的，我们上班，他回家嗷嗷滚，等不我们嗷嗷滚的时候，他去上夜班，真没见过人。大方，无论在农村，在都市，主动。当我们看利百加的行事风格，24章33节，请告诉我你是谁的女儿？你父亲家里有什么住宿的地方没有？我是谁家的？我是密加与拿鹤之子比土拉的女儿。就说我们家有足够的粮草，也有住宿的地方，很 open， 对不对？在游牧民族的社会，在那个环境底下，其实我跟你讲，利百加也不是游牧民族，哈兰还不是游牧民族的地方，哈兰还是个城市。可他很大方，接待客旅，在游牧民族的环境里面是一件理所当然的事。但你别忘了，哈兰是个城市，而且他不是主人。你要接待，你应该说，我回去问我什么哥哥、爸爸，你发现利百加的哥哥是谁？就是后来逼迫雅各逼迫得很厉害的，对不对？也需要家长的同意。可是他的大方，让远方而来的老仆人觉得怎么样？很窝心。你的大方会让陌生人觉得很窝心、很舒服。你的大方会让你要传福音的对象觉得你是一个可亲的人。现代人其实住在大楼里面，也有另外一种的敦亲睦邻的方式。起码我回到高雄来，发现了倒垃圾是个很好的时间。平常见不到的，都在倒垃圾的那个时候呢，通通会出来。而且我们住的那个大楼呢，有3段时间。有一天呢，我提早出去倒垃圾，发现原来倒垃圾在同一栋大楼，让附近的大家都有不同的时间，对不对？我们家固定是8点半，不会是7点15分去倒，因为7点15分刚刚好新闻时间在播国际新闻，所以我很少会7点15下去。要来不及呢，就10点钟。有一天我提早下去，坐了电梯，说：“你新搬来的？你新搬来的吗？因为我不在那一班倒垃圾的列车底下。常常我们就那个短短的电梯下的时间，见个面聊一聊，倒完垃圾，又在电梯间里面聊一聊，就回家。讲说我就见这一次，也不需要多说什么话嘛。但是其实每个人都需要等对方说话。我就因此认识我们楼下的叫什么，我们隔壁叫什么，我们14楼叫什么，连我开回车库不想去撞到隔壁的车，我都留个牌子给他，请你打电话给我，
个讲变啊变啊，要紧啊，嘿。一般的人哪会做？主动大方。他也是一个行事果断的人。怎么看得出来？58节这里说，这个老仆人到了他的家了，就对他的主人说：“能不能把你们的媳妇，把你的女儿，把你的妹妹啊，做我们家主人的小主人的太太啊？”他说：“你问我没有，你得去问我妹妹，问我女儿嘛。”就人家去问，利百加就说：“我去。”非常果断，对不对？我去。本来他家里还说让他再多住久一点，就多待久一点。你来一下，我女儿就不见了。老仆人说：“最好我能够快快的走，不要留太久。”他说：“我去，就怎么样？就去。”圣经告诉我们，当他到了迦南地的时候，以撒在田边默想。一个男生会在田边默想。在座的男生，还是在座的叔叔伯伯阿姨，你年轻的时候会在田边默想吗？没有田边的，你会坐在书桌默想吗？他默想什么？孤单，妈妈，Annie， 还有他可能也是宅男，有点跟我儿子差不多。儿子最近从国外回来，第一件事情，把他的珍藏宝物全部翻出来。金庸的武侠小说，那是陪他在泰国成长的最佳良伴。他还能够留得住中文，就是因为金庸小说。再重新翻开来，我儿子可以是宅男，可以不出来，但是宅男在房间是要看东西啊，现在都在上网啊。当时没有，他在默想。其实你仔细看圣经，以撒真是个宅男型的。但是上帝把他配了另外一个姐妹，是从他自己的家乡带进来，积极、主动、快速，而且在我们的认知里面，以撒的亚兰话不是很好。你相不相信？在海外长大的孩子，他的语言能力一定有限，可以跟妈妈沟通，可以跟爸爸沟通，再深一点的一定不够用。而他的迦南话也不太好，所以当以撒进来的时候，以撒娶了老婆的时候，是帮助以撒重新连接到他自己的文化的里面去，重新连回到自己的语言去，重新连回到透过利百加所带来的一切，包括饮食习惯。讲到这里，我们觉得他真是很不错。而在后来的发展的过程当中，我们也看到利百加有很多要学习的，对不对？比方说他偏心，他生了双胞胎喽，以撒跟雅各，他喜欢什么？雅各，因为雅各比较像爸爸，像自己的爸爸，也是宅男，跟在妈妈的屁股里面哇哇哇。老大以撒在外面跑来跑去，跟当地的迦南人鬼混，所以最后娶媳妇也娶什么迦南人。迦南人会不会讲亚兰话？不会，所以娶一房媳妇是迦南人，回来怎么跟婆婆沟通？很困难，对不对？
你想想，如果你娶一房媳妇，娶了一个外国人，她回来怎么跟婆婆沟通？很难沟通哎。努力学还是有限，何况娶一房媳妇进来，如果她是不同民族的人，就代表她会改变这个家庭的什么文化，所以她当然什么喜欢留在家里、留在身边的儿子，对不对？所以她有偏心，她也蛮主观。所以你发现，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每一个好的性格，也都有他的什么性格的盲点。我讲这篇道，你说牧师，那这样子我说不，上帝造我们都不一样。如果我们在这当中有学习，而且是在婚姻的当中，你发现每一点其实都在婚姻可以学习的，因为你的强就是你的弱，我的强就是我的弱。我需要靠我太太来 balance 我也是很快的，要效率的。姐妹一般会稍微，但是你发现，在这个当中呢，谁快？太太快，也有可能是太太快。我就知道以后如果我儿子娶了媳妇，我儿子呢是做事慢慢来，标准在泰国长大的小孩，山中无甲子，手表是拿来告诉人家，我有一个手表，不是拿来看手表。就有很多需要在婚姻中学习的事。看到利百加的处事风格，有他的主观。在27章17节，当他发觉他的儿子雅各，他所疼的雅各，用了红豆汤骗了他哥哥长子的名分，他哥哥气得半死，要杀掉，要追杀，要想办法除掉他的弟弟的时候，利百加说：“我岂能一天失去2个孩子？”所以就叫他的儿子怎么样？雅各回家，回他舅舅家逃难，说：“我儿，你遭的咒诅归到我身上来，你只管听我的话，连要拿长子的名分都是出于他，叫他的儿子赶快离开家，也是他，免得他哥哥杀了谁？杀了他所爱的儿子雅各。这一走，他再也没有见到他自己的儿子，雅各也再没有见到自己的妈妈。哇，好可惜！我刚才已经讲了，婚姻决定了很多文化的因素。正是因为如此，我会在这里勉励在座还没有结婚的弟兄姊妹，在婚姻的事上，真是要求主帮助你。纵然我们都是在台湾长大的，都是屏东人好了，都是闽南人好了，但有一方信主，有方没有信主，你会发现带来是2个不一样的世界观。世界观不只是民族、文化、语言，最强、最深入的世界观是因着耶稣基督带给我们不一样的人生态度。27章，利百加对他的大儿子以撒说：“我因这赫人的女人，连性命都厌烦了。倘若雅各也娶赫人的女子为妻，像这些一样，我活着还有什么益处呢？”
所以以撒就知道他妈妈不喜欢迦南的女子，以撒又跑到什么以实玛利那边去，又娶了以实玛利的妹子尼拜约做他的妻子。越搞是越乱。所以在接下来里面，以撒叫了雅各来，给他祝福，要他回到他自己的家乡。在28章的第1节说：“你不要娶迦南的女子为妻，因为已经娶进来的媳妇，纵然是以实玛利的女儿尼拜约的妹子，好像在血缘上跟他们是有关系的，但是其实已经是2个不一样的系统。你了解圣经，你就发现以实玛利的后裔就成为现在亚伯兰的阿拉伯人的什么祖先，是在2个不同的系统底下的。上帝知道，一开始差一点点，后来会差很多。我们中国话说什么？差之毫厘，失之千里。今天在我们人生的里面，好多一开始小小的妥协，都会带来后来很大的危机。不要以为小小的没什么，少少的没什么，那个小小和少少才是我们要非常非常谨慎。常常魔鬼就是躲在那个小小和少少的当中，我们不经意，但是就成了我们人生最大的危机的所在。我们都知道原生家庭，我们每个人都活在原生家庭的里面。你不要说跨民族、跨文化，就在我们单一个文化的里面，我们的生活的方式、我们的风俗、文化、语言、饮食，都会有不一样的，对不对？都有差距。像我家，其实理论上在台湾我们应该是吃米饭的，可是偏偏我妈妈呢就不喜欢吃米饭。我们不是，妈妈也不是外省人，也不是北方人。如果是外省人，你是南方人也是吃米饭的，北方人才吃面嘛，对不对？可是我妈妈就非常喜欢吃面，所以我们孩子跟着妈妈就很喜欢吃面。小时候我还记得，我们住在一个很大的眷区旁边，我们家不是军人，所以我们没有配这些军队的粮油，通通都没有。我妈妈怎么办呢？喜欢吃面条嘛，当年面粉哪里有？眷区里面最多。我妈妈拿我们家的米去眷区里面跟一些南方人的家庭，也不喜欢吃面条的，跟他换面粉。我们家才有面粉可以吃。我们从小就吃什么煎饼啊什么的，因为真是标准的南人北向。我妈老是觉得米不好吃，但是我爸爸呢是标准的客家人，一定要吃米饭，除了米饭之外的东西通通不吃。他们搞死了，一个小小的家庭就要协调很多。那你想，哇，原生家庭加上跨文化，那个冲突会有多大？这个其实要告诉大家说，如果今天你是一个宣教士，这是宣教士要面对的状况。如果你是一个移民者，就是移民者要面对的。今天一个宣教士，当他跨出自己国境之外的时候，你发现他要调整的东西有多少？生活的习惯、生活的方式、饮食习惯、穿着。我今天如果在台湾的路上，我穿这个样子走在路上，人家还以为是哪个歌仔戏的。
或者今天有什么什么综艺表演，对，有什么之类，对不对？你会觉得很，怎么回事？但是如果今天我在泰国穿这一套制服出去，泰国人的感觉就是说，今天这个人穿这一套出去，不是见长官，就是要进皇家，因为这是大礼服，你要参加什么皇家的庆典，所以你穿了这一套正式的服装出去。语言文化的表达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出去要改变，师母那个泰国的长裙，回台湾了就不用穿了，也穿不上。可是在那里很重要，你不喜欢也要改变。我们有宣教士，他在少数民族穿的是那个低档裤，我从来不穿，我穿的觉得很不舒服。可是你到那个民族就要穿啊。你知道什么叫低档裤？我们都高档到这里了，对不对？他那个裤子到这里，就像是松松垮垮，穿起来。他们送我一件，我在泰国从来没有穿过，因为很简单，我不在那个族群里面，你送我代表你们对我的尊重，当我很宝贵的礼物，可是我从来没有穿过。语言文化是一件很不一样的。同样，当我们今天在教会里面要一同来侍奉主的时候，我们不但是透过利百加看人物的特性，也透过人物的特性，让我们思想，今天我们在教会生活当中，每个人都是一个独立的个体，每个人后面都有自己的 subculture， 是文化，是系统，要能够一起来同工，需要上帝很大的恩典。若不是耶稣基督的救恩把我们连接在一起，今天我们不可能在一起。想问题，有人想得快，有人想得慢，有的想得细，有的想得粗。但是要能够一起侍奉，需要耶稣基督的恩典。夫妻如果一起生活，需要磨合。同样的，在教会生活当中，我们这些肢体也是如此，不例外。我们这边有原住民的弟兄姊妹，我的儿子当兵，在排湾族的里面，他当完兵从山上回来，跟我讲一句话，他说：“爸爸，学校都是我们这些平地人难搞，学校里面都是我们这些平地人难搞。”你有没有听懂这句话？因为我儿子已经蛮像泰国人，他是爱台湾才回来当兵的，他可以不用回来，他已经是在护照里面盖了海外公民的身份了。可是他回来当，他的结论就是这么简单。你看这些排湾族的弟兄姊妹，教会、学校的这些教职员学生，人家很快乐，搞事都是我们。你有没有发现，我们汉族的文化所谓比较高，就是让我们比较干跳一点。他很真实的体会，他回到台湾来体会。我不知道这边的原住民的弟兄，你会不会觉得是如此？我到了台东，学了一个字叫“白浪”，就是我们嘛，把人家的地搞掉的，把人家弄掉，都是我们。我们要一起侍奉，很难很难，但是能够一起侍奉，是上帝很大很大的恩典。当我在思想利百加的人生，也让我思想一个重要的事，跟大家分享，就是怎么样尽力你人生的密室。那个人生的密室，不只是我们跟上帝之间的关系，就更大的时间面是在我们的家庭的里面。你发现，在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家庭当中，很多的问题就是在于，当夫妻有争执的时候，那些话其实应该都是沟通的过程，都还没有结论。可是
沟通的过程却被听到了，传出去了，就变成了结果。密室在我们的生活中是重要的。夫妻两个人需要有自己的密室，很多事情在讨论的过程当中可以意见不同，甚至你可以脸红脖子粗，但是需要在那个过程当中是在一个安全的环境底下。这个安全的环境可以帮助我们的孩子活在安全的环境底下，免得在我们沟通的过程当中，因着意见不同，让我们的孩子在那当中只听到当中的一句话，就以为爸爸认为、妈妈觉得，带来很大很大的伤害。密室可以是一个密闭的空间，密闭也可能是一个独立的时间，是孩子不在的时候，是一个安全的环境。我自己做牧师，我自己也在这个生命成长的过程当中，我觉得教会当中最难的就是很多过程东西还没有结论的东西，却在教会里面变成什么流言和蜚语，带来一些不必要的难处。家庭的生活需要上帝的恩典，教会的生活也需要上帝的恩典。我们自己跟上帝之间的关系也需要建立这个密室的关系，家庭的生活也需要这个密室的关系。我们都在成长的过程当中。我自己也有失败的时候，而且都在学习，我们都在学习。我也不知道到了60几岁的我是这个样子，同样我的孩子到了30几岁，我也不知道他30几岁会是这个样子，因为我们都在迈向一个未知的旅程，需要先有跟上帝密室的关系，可以帮助我们在家庭的生活当中，在夫妻、在亲子的关系当中往前走。我们终结利百加的一生，始于人生的开朗，却没有料到一时想帮他的次子雅各完成上帝在他母腹中的应许。因为他生雅各的时候，上帝已经跟他说，将来什么大的要服侍小的。他说，如果是大的要服侍小的，那我就帮上帝来完成，对不对？用他自己的方法来完成，是上帝要完成没有错，早晚是如此。可是用人的方法做就糟糕了，他失去了做母亲在人生中很大的幸福。至终，当他离开世上的时候，他见不到他最爱的孩子。在座的父母亲，将心比心，你一定很心疼，对不对？兄弟戏强，好，你赶快移民去美国，你哥哥才不会追杀你，越远越好，越远越好，不要回来。结果有一天你在病床上想到，我快要回天家了，我最爱的孩子在美国，我叫他不要回来。当年又没有电报，又没有 email， 所以你知道，雅各是到他要后来回来才知道妈妈已经不在了。让我们引以为戒。感谢上帝用我们这些不完全的人，为了要成就他所命定的事。我们都是不完全的人，而且一直到我们见主面的时候，其实我们都不完全，我们都在学习。但是恳求真理的主帮助我们，在耶稣基督的救恩里面，让我们一同来经历成为圣洁，
这话不是对牧师讲的，是对我们在每一个人讲的。我们可以在主的面前成为圣洁，和无主有。在这圣灵降临节的日子，仰望主带领我们，让我们再一次来经历初代教会的复兴，经历圣灵在我们当中的工作。你我都有很多学习的功课，让我们透过利百加彼此共勉。